它的整体3分钟之内就唱完了味道，太慢了是吧？我指头都累了，你得让他切一遍，然后你再切给他切一遍，或者正常不是切一遍，他那个软件搞出来调节就行了。这个能让他切一遍，能应该让他切一遍。下个星期可以下周通过收到邮件回了，谢谢啊，再打电话去。就行了，继续了。他现在是11.5，我给他变成10.8。